欢迎收看斯打费新闻，我是主播任小荣。因近期在欧美最大的社群平台推特脸书上出现众多账号发表指控美国霸权于中国的议题，结果经研究调查竟揭开一项来自中共所操弄，代号被另为密欢行动的破坏欧美舆论计划，这一类也被称为垃圾邮件龙 Spamfish Dragon 的战略，中共自2018年就已秘密执行，规模愈大，期间包括2019年于中国海内外大量散发攻击批判香港示威者的言论，发展到今年，中共手段更加专注于中国以外的国家，并将舆论导向指控美国才是网络霸权的侵略者，也于2021年介入澳洲政治，煽动边缘党派，试图让澳国人民不信任政府的阴谋论等。除此，调查中最让人摇头到瞠目结舌的进化，莫过于中共在 AI 人工智能运用上的为非作歹。各个老外面孔的亲中假账号及大头照都是采用几种固定模式去生成的假人之外，推送的发文文字还扩展到不同语系国家，深入全球超过40个重要社群平台恶搞民娱，而且追溯账号源头，更惊人的是其整个组织规模已不再只是中共军方或民间五毛的资讯战队，还结合了中国在海外上市的公司如其安信等企业，深耕在其他国家时却干着里应外合的渗透。美国的霸权、霸道、霸凌及其危害报告，同时在辅一个官媒同步配合发表对欧美的抨击，如此台面上下内外齐心的配套简直堪称极致。看来此场中共所豢养蛰伏的密欢行动已茁壮成一只到处肆虐全球社会的巨兽。我是主播任小荣，感谢收看，咱们下次见。